大家好，我是左拉，旅居加拿大的中国出生的张瑶，做了一个影片来指控左拉不可信，所以他整个影片嘀嘀咕咕、反反复复、絮絮叨叨说这个不可信，那个不可信。好，我来逐一回应一下。张瑶说来自中国的中配不可信。好，首先我先解决中配这个话语。中配的话是指来自中国然后娶台湾人的新住民，但是中配通常是指获得居留权的中国配偶。如果说是已经规划的，就不应该叫中配了。我承认我是来自中国，我承认我是居住在台湾的新住民，所以我是有公民权的。公民权和依亲的是不一样的，所以依亲的人在制定台湾的法律方面是没有任何权利的，所以他只是路过的客人，他不是主人。所以在制定台湾的法律方面的话，中配，也就是说广义上的中配是指获得依亲的，这些人是没有资格去改变这个决定的。所以张瑶是问我对国民党推动6改4这个说法的看法，我的看法就是我可以支持他，但是有前提就是要废除大陆人民关系条例，要放弃中国领土主张，也就是说要让台湾国家正常化。所以我这个观点是远远比所谓的单独以中配身份去表达支持6改4是完全不同的，而我是以台湾新住民、台湾公民的身份去主张，所以我这个观点比他表面上看到的更加激进。所以我完完全全是承认台湾是一个独立的政体，是一个独立、自由、民主的国家。所以你光就表面上支持前置条件支持国民党6改4，和真正的条件是国家正常化，这是完全不一样的。这不是滑不留手，这是一个清晰的表达。他总是我在关键时刻滑不留手。另外要说到他所说的所谓骂刘晓波的事情，骂刘晓波的遗孀的事情，刘晓波遗孀叫刘霞，他和纳瓦尼，也就是说死在俄罗斯监狱的那个纳瓦尼的太太是截然不同的状态。纳瓦尼的太太能像大多数公众人物一样面对媒体、面对镜头，而刘霞不仅不能面对镜头，甚至连像张瑶一样面对自己的手机讲话的能力都没有。一方面是他没这个能力，另外一方面的话，他遭受来自中国政府的高压，并且他接受了这个高压，他没办法化解，所以大家都同情他。作为一个重度抑郁的人，我这只是指出事实，并不是骂刘霞。我是觉得一个异议人士，如果他的家人、他的妻子、他的伴侣能够积极的支援他、支持他，这是一件很好的现象。这也就是我为什么要离婚的原因。我前妻她不是公众人物，她是安安心心教书的人，她并没有想要投入到公共事务当中，这就是我要跟她离婚的最重要的原因。我当然很爱家庭，很爱孩子，但是我更爱台湾。我要把我接下来时间都投入到台湾的社会运动当中，要为中国入侵台湾之前做尽可能的努力去阻止中国入侵台湾。所以这就是我为什么这1-2年离婚之后，我积极的参与台湾的社会活动，积极参与台湾的街头运动，积极的协助智库、协助政府官员去做中国的观察，去分析中国的情势。虽然我表面上你们看不到，但是我确实有做。然后关于这个新宇指控我的事情，指控我泄露他个资问题，我现在承认我确实输了2个官司，1审2审都输了，但是我完完全全有充足的证据，他的名字、他的照片，在他指控滕彪对他性侵、强暴未遂之前，早就是公开的。也就是说，完完全全是他自行公开名字、自行公开照片、自行公开所谓被性侵的事实。而他做所谓被性侵的事实，他也是证词反复的。一方面他说升级为强奸未遂，另外一方面又说从未碰到过他，所以这个人说话是有很大问题的。然后接下来的话，我会申请3审，希望有更专业的律师能协助我来处理这个事情。这个要捍卫我的个人自由、言论自由、新闻自由。我希望台湾的各个知识分子能仔细的看一下我做的这个新宇事件、MeToo事件的时间轴，来仔细对比一下证据，看我到底是不是被诬告。所以目前我做了很多事情，为台湾做了很多事情，为罢免傅昆萁做了很多影片，也做了很多，甚至我花了1天时间去写了一个指责廖国祥律师代言的这个罢免书的网站有莫名其妙的向伺服器提交一个 preview， 也就是预览的动作，把资讯都提交到云端去了，这是违反 zero trust、违反零信任原则的。然后在这事件之前，
也有邱慕安和 Carol 徐，他先后在1月份的时候已经向廖国强律师提出了这个自然质疑，认为他们不应该提交这个资料到云端。所以我不是第一个发现的，我是最后一个发现的，并且我比他们多做的一件事情就是我有能力写出一个完完全全不向云端提交个人资料的一个离线版本的联署网站、联署书制作的网站。所以你们要批评我，你拿证据来批评我；你们要诋毁我，请拿证据来诋毁我。所以我没有去骂刘霞，我只是指出跟纳瓦尼、跟俄罗斯的纳瓦尼的遗孀有截然不同的表现。我也没有去泄露辛宇的个人隐私，他的名字就叫陈玉兴，是他自己说的，他也被媒体报道了，也用他这个名字拿到过奖，也在维基百科上有他的名字。然后陈玉兴也参加过6·4 30周年的那个研讨会的那个嘉宾，去上面号称自己是人权工作者，是异议人士，但实际上他的所作所为完全不像一个异议人士，也完全不像个人权工作者，我很大的怀疑他。然后张瑶这个人我真的不信任他，他一方面说没有采访过我，没有采访过我，但又始终说我有接触过他，我有问过他对六改四的看法，所以他这个人是矛盾的。所以我觉得他根本就不是一个专业的新闻调查者，他完全没有一个依照新闻事实来阐述观点的能力，他总是在说我怀疑这个人，我怀疑那个人，怀疑这个中国出身的人，怀疑那个中国出身的人，然后始终在关注台湾的议题，要去照顾台湾反中共、反中国的这一帮人权。台湾大多数人是知识分子，受过良好教育，不会被张瑶这样的人所带动情绪，但是还是有激进的爱台人士觉得张瑶都说了，你看，张瑶都说了，你看。所以我现在在这里要附上我之前做的所谓的提到刘霞的影片的片段，也提到其他公共事的影片放在后面，欢迎大家来评鉴我欢迎大家深度检视左拉。但是你要批评我的话，请提供证据，用证据来诋毁我，用证据来否定我。感谢大家观看。我是左拉，今天是2024年3月6日。我这期节目主要是应网友的需求来回应。第一个要回应的话题是关于那个国民党在台湾的国会推行一个中国籍配偶入籍时间6年改4年的话题，说是要和其他国家配偶平等对待。其实在我前几天的影片我有提到，我跟3个中国难民和一个中国配偶见面，然后聊到中国籍配偶的权益话题和中国难民的权益话题。这些话题我不是不了解，而是觉得如果我去点评的话，会引来很多稻草人攻击，就是很多头脑简单拥有发言权的人，在网络时代拥有发言权的人，把我说成他想象的那个人，贴个标签，然后大肆进行情绪化批判，然后让人感觉他是在攻击我。加拿大的张瑶点名提到我，他希望我来分享我的看法，不是，他不仅仅是要求我分享看法，而是要求我表态。既然网络大 V 都要求我表态的话，这么好的机会我就不要放弃了。虽然大概率会招来稻草人攻击法的，我没在怕，因为我还有另外一个机会会被大量的来自中国的人进行稻草人攻击法，这也是我影片要回应的另外一个话题。首先，国民党是一个亲共的政党，他推这种中国配偶入籍时限从6年改4年，显然是为了更快速的引入更多能够投票给国民党的选民，也能讨好已经入籍台湾的30多万中国籍配偶及其家庭。共产党也不会反对他这么做，不会作祟，只有民进党能看得到这个威胁，这是国民党的立场。国民党这么提案，所谓的要和外国人持平，这貌似是符合人权公约的不因国籍、出生地而差别化对待。目前法律确实是做了差别化对待，如果要纠正这个差别化对待的话，把外国人的入籍时间4年改成6年也行。这又确实有点朝三暮四的味道，会引来更大的反弹。朝三暮四这个成语，我在这里引用的是它的原意。这个故事也是一个民意相关的故事。古时候有个玩猴子的人，对猴子说：“早上给你们3颗果子，晚上喂4颗。”猴子们都不高兴。他又说：“那我改成早上喂4颗，晚上喂3颗呢？”猴子们变高兴了。所以你要把时间改成外国人入籍时间改得更长，这也不现实。所以我的看法是，解决难民权益话题或者是中国配偶的权益话题，
都是因为台湾不是一个正常化的国家，在宪法层面，在立法上面，它没办法完全按照正常国家的方式去设计、去执行。要是能在立法上把中国人当外国人看待，废除台湾地区与大陆地区人民关系条例，我相信很多激进的深绿活动人士都会接受这个交换条件。对了，很多深绿爱台人士可能会看到中国难民就会生理性的不适，我要趁机解释一下难民法能给台湾带来什么实质性的好处。目前没有难民法，但有各国难民在台湾，都是民间机构在协助安置。台湾政府也没有预算和人力在处理难民的识别和安置，也没有以政府身份参与联合国的难民安置。若有难民法，安置的经济压力和道德压力可以从民间人士那里转移到政府相关部门，台湾也能进一步参加国际组织的协调。难民的认定要基于大量的跨国情报的收集工作，会比中国配偶入籍严谨得多。中国籍难民里面亲国民党的概率也很低。这是第一个要回应的话题。接下来要回应的话题是，我昨天在推荐我最近做的影片的时候，我提到俄罗斯的纳瓦尔尼的遗孀尤利娅能够面对媒体聚光灯，但是中国的诺贝尔和平奖获得者刘晓波的遗孀刘霞却基本上没有办法面对媒体，然后引来很多稻草人攻击，说我要求刘霞，说我不体谅被软禁10年的刘霞，说我言论逆天，说我就在空调房指点江山，说我严以待人宽于律己，说我生活在海外站在制高点上吃别人的人血馒头，说我拿刘霞蹭流量，说我胆小如鼠却要求别人勇敢，说凭什么要求别人勇敢，站着说话腰不腰疼，死道友不死贫道，批评受害者。我都不懂刘霞什么时候有这么多情绪饱满甚至污言秽语的支持者。在评论里面说我不体谅被软禁10年的刘霞，这个评论我是接受的。从王小山的评论里，我得知刘霞是重度抑郁症患者。王小山、蒲志强、王金波、吴瑞散人、吴尔开西、艾未未、苏雨桐、廖义武、贝岭，这些人是跟刘晓波或刘霞是有私交的。若这些人来批判我不体谅人，我能接受。我的主要观点是，刘霞无能。别说基层一致面对媒体展开呼吁，他连写篇文章的能力都没有展现出来。这不是我要求他未来这么做，而是描述一个残酷的事实，描述一个已经发生的残酷的事实。他真的是一个普通人，他没在做一个公众人物。当然，中国政府的高压对待，加上他自身的健康状态不佳，所以外部条件和内部条件都没有，我能理解。有推友留言也提到，有资深运动人士说，他很敬重刘霞对刘晓波的爱，但不希望自己有行动力如此低下的配偶。我也担心，我也希望未来配偶是一个有行动力的人。我叫李明哲，在2017年因为颠覆国家政权罪被中国政府关在湖南赤山监狱5年，在2022年4月15号回来台湾。我有注意到你在被中共关押期间，你的太太李静瑜女士在积极的展开营救，然后勇敢的面对媒体和面对社会的压力。请问一下，你当时是知道他这么做，还是不知道他这么做？你当时是怎么想的？其实我当时在看守所里面有一些断断续续从其他的服刑人员当中有一些讯息传过来，所以我大概知道一点点不多这方面的讯息。那我基本当然我觉得这样做是对的，因为你面对中国这个政府，当然必须要把他的事情公开出来，让他这才会真正给他制造压力。因为我们都相信，你对独裁者摇尾乞怜，并不会得到他真正的对你的同情，反而只会得到他更多的蔑视。所以我当然支持用这样的做法。你们是有这样的默契进行抗争是吗？因为我跟我太太都看过很多台湾白色恐怖的历史档案。那其实，在台湾过去的历史当中，有很多反抗威权的例子。那我们其实的所有的力量，如果你觉得我太太是很勇敢的话，其实我们所有的力量也都来自于台湾过去的历史。等一下有人要过，有车要过。好，小心点，有车要过，先生。好。
我们继续，站那个角锥附近就好。然后，我想问什么，突然忘了。说有没有俄国的，或是台湾有没有很多家属过去这样子的那个刚刚写的问题？对，我刚刚写的问题是，我昨天看新闻有看到俄罗斯的反对派领导人纳瓦尼他被俄国他死亡之后，他们的家属要到了遗体，并且举办了葬礼，并且我也常常看到纳瓦尼的太太像你的太太一样坚强的面对媒体镜头表达自己的看法。那你对这个事情怎么看？我觉得这个就是当然他是一个人权的要求，俄罗斯有民主自由，他的如果你真的觉得他的死的值得怀疑，需要纪念他，与其纪念他，不如去继续做他过去做过的事情，把他的这种信念理想继续延迟下去。像台湾过去美丽岛事件，很多美丽岛事件的受刑人入狱，那他们的家属或者帮他们辩护的律师都继续出来参与民主运动，也是这些人共同改变了台湾的威权政治。所以当然，我觉得后面的人如果能够继续参与这样的反对运动是好的。那台湾有没有异议人士过世之后，或者政客过世之后，他的配偶或者遗孀或者是老公继续继承他的这个政治遗产，从事政治活动，有这样的案例吗？其实如果是说死亡的话，我倒没有很明显，但是很多的我刚刚讲过，很多的过去的台湾的人权工作者入狱以后，政治犯入狱以后，他的家属继续来从事这种反对运动，我觉得这个大概比较可以去比拟这样的事情。但是你如果说死亡的话，比方说像郑南榕是一个明显例，他因为坚持100%的言论自由，拒绝被国民党逮捕，他自焚以后，他的太太叶菊兰女士继续出来继承他的遗志，继续出来从事这个民主运动。我觉得这个大概比较可以比拟。郑南榕大概是一个例子。那说一说对俄罗斯的民主的展望和中国民主化的展望，能说一下吗？因为俄罗斯的政情我不是很了解，但是我觉得用一个基本独裁的政权的通论，就是当一个独裁者疯狂更加独裁，将独裁的政治发挥到极致的时候，也往往是他最脆弱的时候。那其实中国也是，中国的独裁政治对人的控制越来越严重，包括对官场的控制。当中国的官场不再像过去有一些基本的活力，而只有一些唯命是从的官员之后，这个国家的治理我相信会出问题。而当这个国家治理出问题的时候，也是这个国家改变最有可能的时候。